make the colors in the sky. 看到一个狸猫翻身技巧好好看呀，我也想试试，然后就有了下面的视频，我就不停的翻呀翻呀，就不停的摔，整的我都不知道在练什么了都。 然后慢慢有点感觉了，接下来看我不太成功的成果吧。